哥，咱今天怎么过来的呀？开车过来的，哦，那离这应该不远吧？不远，开车10几分钟。哦，那咱今天过来是想体验个什么项目呢？胡子长了，来个修面吧。好的，先给咱洗一下脸啊。好的。给咱涂个软化泡沫，软化一下胡须。给咱敷一下热毛巾啊。先试一下力度，力度可以吗？可以。给咱敷一个消炎膜，醒醒哥，醒醒！啊，我都睡着了。怎么样？摸一下胡子干净了没？啊，挺干净的。那咱今天的修面就结束了哟。好的。这么能睡着？哥，之前修过面吗？没有。哎呀，今天体验个豪华的吧。可以。咱们先洗下脸啊。咱先涂一遍软化胡须的。好的。
能开始发编码了啊，嗯，紧张吗？不紧张。这疼不疼啊？这个？不疼。歇一小会儿啊，开始吧，大哥啊。嗯，好嘞。哎呦，哎呀，疼吗？有一点。有一点疼。嗯。Thank you.